他们是一群盲人，但是他们很强。一名优秀柔道运动员需要具备举重运动员的力量、长跑运动员的耐力、击剑运动员的顶力。我一直把他们当作正常运动员一样训练。16岁我就进队训练了，那时候我也会想家，但是在这里，大家在一起就像一个大家庭，很温暖。16年来，我一直是驻队教练，没有时间陪自己的孩子，我把他们当作自己的孩子。大家都会做这个动作，用不用心，用不用力，一个认真的去练，一个不认真的练，肯定是有差距的。看昨天的我们走远了，在命运广场中央等待，那模糊的肩膀越奔跑越渺小。看昨天的我们走远了，在命运广场中央